奉读经文，启示录二章十二至十七节。你要写信给别加摩教会的使者说，那有两刃利剑的说，我知道你的居所，就是有撒旦座位之处。当我忠心的见证人安提帕在你们中间，撒旦所住的地方被杀之时，你还坚守我的名，并没有弃绝我的道。然而有几件事我要责备你，因为在你那里有人服从了巴兰的教训，这巴兰曾教导巴勒将绊脚石放在以色列人面前，叫他们吃祭偶像之物，行奸淫的事。你那里也有人照样服从了尼格拉一党人的教训，所以你当悔改，若不悔改，我就快临到你那里，用我口中的剑攻击他们。圣灵向众教会所说的话，凡有耳的就应当听。得胜的，我必将那隐藏的玛拿赐给他，并赐他一块白石，石上写着新名，除了那领受的以外，没有人能认识。感谢基仙电视台和迦南宣教会。今天是主任牧师启示录讲解第十五讲，别加摩教会第三讲。亲爱的圣徒们，全世界及全国之教会的圣徒们，至圣殿的圣徒们，全世界通过网络同参礼拜的所有圣徒，各位观众，别加摩教会建立在可说是有撒旦座位之处的极度崇拜偶像与罪恶灌满的别加摩地区。别加摩教会里有作为主忠诚的见证人，坚守信心的圣徒，相反也有一些人陷入适当主义信仰，与世妥协，爱世界，最终走向死亡之路。主提醒他们是在随从巴兰的行为，赐予他们悔改回转的警戒之言。但是这句经文如今也同样适用。如今说是爱神，却爱世界和世界上的事，而马马虎虎过信仰生活的倾向越来越明显。因此明白神的旨意，却因贪爱钱财、名利和权势发生背弃神旨意的事情，就是改变所立定的心智。通过巴兰的教训要领悟的另一个教训，就是心智立定不可改变。例如有这样一群人，蒙了恩典，得了好处，顿生感恩之情，向神表白，神啊，我要向您奉献我的一切，从此一心一意为主而活。但时过境迁，起初的心智改变了，甚至有一种后悔的感觉，何必信得这么辛苦呢？不能像别人那样生活轻松安逸吗？他们好像巴兰经不起名利的诱惑，迷了心窍，故意背逆神的旨意一样。但真正敬畏神的人，信致坚定，不会因着时间的推移和境况的变迁而改变。圣经人物中有以良善正直的品性、坚贞不变的心智、蒙神厚爱的女子，她就是《路德记》里的主人公路德。摩押女子路德与躲避饥荒迁居摩押地的以色列人结婚，不久丈夫离世，膝下无子。路德的妯娌俄尔巴的遭遇与她相同，婆婆拿俄米决定回故土犹大，于是劝两个儿妇各回自己的娘家去。
丈夫死了，又没有孩子，他们没有理由跟婆婆到人生地疏的犹大地去受苦。出于这种考虑，拿俄米极力地劝阻要跟随他的两个儿妇。一开始两个儿妇都表示与婆婆同去，但经过婆婆再三相劝，路德的妯娌俄尔巴与婆婆亲嘴道别，而路德依然坚定不移。路德记一章十六至十七节，路德说，不要催我回去不跟随你，你往哪里去我也往那里去，你在哪里住宿我也在那里住宿，你的国就是我的国，你的神就是我的神，你在哪里死我也在那里死，也葬在那里，除非死能使你我相离，不然愿耶和华重重地降罚于我。通过这一告白可以看出，路德不被环境左右的坚贞不变的情怀。对人都是这样的心，何况对神又是怎样的情怀呢？但是如今又有多少人对人有着如此不变的心呢？灵是不变的，昨天是那样，今天却变成这样，这绝对不是真理，也不是真实，也不能说是灵。随着时间的流逝，总有一天会变，这是自己用果子来说明以前所行的都不是真实的。如果巴兰也拥有永不改变的真正的属灵之心，那么不论在什么样的诱惑和考验面前，都不会违背神的旨意。但巴兰既有异变的心，又有对金钱名誉的贪欲，最终帮助摩押王巴勒使以色列百姓吃偶像的祭物，与异邦女子行淫。不止自己偏离正道，而且使许多人走上死亡之路。希望大家通过巴兰的行为铭记，这是对生活在这罪恶满盈之末时的基督徒必不可少的宝训。奉主的名嘱托大家，应当警戒适当主义信仰，持定正直的品性，不变的心智，活出虔诚的信仰。各位圣徒，别加摩教会除了随从巴兰行为的信徒以外，还有服从尼格拉一党人行为的人。启示录二章十五节，你那里也有人照样服从了尼格拉一党人的教训。关于尼格拉一党，在讲解以弗所教会时已经提到过，尼格拉一党主张人犯罪也能得救，因为人犯罪是在乎肉身而不在乎灵，灵是圣洁的，所以能去天国。随从巴兰的教训，深陷适当主义信仰误区，与世俗妥协，在罪恶的泥潭里越陷越深，终必陷于洗染尼格拉一党人行为的地步。很显然，这是违背圣经真理的极其荒谬的论调。约翰一书一章七节的经文讲得很清楚，我们若在光明中行，如同神在光明中，就彼此相交，他儿子耶稣的血也洗净我们一切的罪。
表明唯独转离各样的恶事，在光明中行，耶稣的血才能洗净我们全罪。当脱去黑暗，离弃各样的恶事，活在真理光明中时，主的宝血才会洗净我们的所有罪。因为离弃了就会洁净。一个活在罪孽中的人自称得救是永远不会生效的。所以随从尼格拉一党人的行为会陷入正面敌对神道的异端思想。人陷入适当主义信仰误区后继续沉迷下去，一旦越过了底线，就会迷醉于犯罪也能得救的异端思想。他们觉得贪恋世俗，觉得行道太难，听了犯罪也能得救的迷惑之言，倒觉得顺耳，正中下怀，就服从了偏离真道的教训。以前我也说过，如果圣经旧约和新约中有犯罪也能得救的话语，请拿过来让我看看，我会给他大奖。无论旧约还是新约中都没有那样的话语，我们的主门徒们彼得、使徒保罗、斯蒂凡执事也没有那样教过，而是教导大家哪怕是极小的罪也要离弃，即便是再小的罪也不可行，该离弃的就要离弃，该守的就要守，该行的就要去行。当今世界适当主义信仰风潮越发蔓延，更当警醒和防备尼格拉一党的言论行径，在祷告礼拜上耍滑偷懒敷衍应付，总是把神的道朝向于己有利的方向解释，为自己的犯罪讨个堂而皇之的借口，以狗求心安理得，这种程度不会有问题，那个其实无关紧要。这种信仰态度跟尼格拉一党人的行为没有什么区别。各位圣徒，巴兰的行为与尼格拉一党人的行为有着适当主义信仰的共同点，但两者之间存在区别。巴兰的行为简而言之是指心怀二意侍奉神，即声称爱神侍奉神，却贪爱钱财追求名利妥协不义，起初向神的热心渐渐衰退，重又恋慕世界。但在此时能领悟回转自然是万幸，如果随着程度逐渐加深，最后被撒旦控制，就会陷入犯罪也能得救的安逸的信仰误区中。有些人知道不可以犯罪，所以觉得困苦疲惫，但是又不能从中摆脱出来，反复犯罪，最终变得良心麻木。之后随着岁月的流逝，就会达到犯了罪也感觉不到要悔改的境界，结果受魔鬼的操控，犯下行为上的各种各样的罪。但行为上犯罪并不都是尼格拉一党人的行为，并不都是异端思想。在信心还软弱的阶段，即使知道是罪也会犯罪，然后经历悔改回转的过程，结果会离弃各样的罪。尼格拉一党人的行为较之有所区别，他们宣称行为上犯罪也能得救，用谬理邪说迷惑众人同归死亡之路。迷惑人使人犯罪的人，用甜言蜜语迷惑的人，受迷惑的人 也都是如此。如果知道真理就不该迷惑人，也不该被迷惑。
彼得后书二章一节，从前在百姓中有假先知起来，将来在你们中间也必有假师傅，私自引进陷害人的异端，连买他们的主，他们也不承认。异端就是不承认买自己的主。不信三位一体的神，例如耶和华见证人，就不承认救主耶稣，否认用宝血赎买我们的主。像这样否认主的就是异端，不承认买自己的主，自取速速的灭亡。正如这句经文，异端的定义中最大的标准就是否认救主耶稣。但对相信创造主神，也相信我们神的独生子耶稣基督是我们的救主，相信圣灵，相信三位一体的神，相信圣经是真实的，相信有来世，相信有天国和地狱，教导要遵照神言而生活的祭坛，只听了别人编造的谣言，就说神同在并彰显极大全能做工的祭坛是异端。他们是否真了解异端的定义，再说这样的话呢？简单的说，否认三位一体的神，否认耶稣是道成肉身来到这地上，为代替我们罪钉死在十字架上，成为我们救主，这就是分辨异端的标准。尼哥拉一党人的言论悍然否认耶稣被钉十字架为人舍命的实意。耶稣为了代赎我们用手和脚所犯的罪，双手双脚被钉于十字架，而他们居然鼓吹人犯罪也能得救，根本不承认用宝血赎买我们的主。因为我们意念中所犯的罪，耶稣头上带荆棘冠冕而流血。加拉太书五章十三节说，弟兄们，你们蒙召是要得自由，只是不可将你们的自由当作放纵情欲的机会，总要用爱心互相服侍。我们因着耶稣基督蒙了赦罪的恩典，获得了自由，万不可歪曲自由的实意作为放纵情欲的借口。因此希望大家时常以真理的神道分辨异端思想，不要被任何非真理之言所迷惑。亲爱的各位圣徒，主对随从巴兰的行为与尼哥拉一党人的行为的人，在启示录二章十六节说，所以你当悔改，若不悔改，我就快临到你那里，用我口中的剑攻击他们。而且圣经上也记载了巴兰是怎样死的。约书亚记十三章二十二节记载，那时以色列人在所杀的人中也用刀杀了比尔的儿子术士巴兰，记录着引导以色列民走不义之路的巴兰是怎样死在以色列人手中。像这样用神言劝勉随从巴兰和尼哥拉一党人行为的人，他们也始终不悔改，反省的时候就照着公义面临各种患难和惩戒。主说，我口中的剑，这是指神的道。用我口中的剑攻击他们，表示用神的道光照他们的心思言行，使他们认清是非好歹，能悔罪归正。这样做了也不悔改的话，公义的神也就不能再保守他们，
因而他们会被撒旦操控。所以遭遇各种试炼、患难、疾病与事故等各种问题，遭受痛苦。如果这时候依然不悔改，就会走向死亡之路。然而有些人有耳朵也听不见，他们的耳朵像真理是闭塞的，是关闭属灵之耳的人。神的儿女理当爱慕神的言语，乐于听取，正如箴言22:17所说，你需侧耳听受智慧人的言语，留心领会我的知识。神的言语有时仿佛是一种严厉的鞭挞，但对甘心领受并自行悔过的人裨益极大。反之，心高气傲、恶欲满腹的人，藐视神的道，不屑规劝和责备的圣训，耳朵爱听邪恶之言。耶利米书7:24记载，他们却不听从，不侧耳而听，仅随从自己的计谋和顽梗的恶心，向后不向前。又像箴言17:4所说，行恶的留心听奸诈之言，说谎的侧耳听邪恶之语。不能成为想听、想看、想说非善的、非真理的人。若是非真理，就不要听、不要看、不要说，要成为活在光明中的神的儿女。听了就会记在心上，那有可能不是事实。就算是事实，也想说，那还不如干脆不听、不看、不说。不要心里存恶，意念中存恶。若是洁净的心、洁净的意念，该有多好呢？提摩太后书4:3，因为时候要到，人必厌恶纯正的道理，耳朵发痒，就随从自己的情欲，增添好些师傅。并且掩耳不听真道，偏向荒谬的言语。要喜欢听真理的神道，要成为那样的有福的耳朵。然而有些人却偏要听那些非真理、荒唐的话。在这里，耳朵发痒，是指对于非真理之言、符合自己利益的话，无论如何都想听，不能忍耐，会竖起耳朵的意思。大家要领悟，万物的结局近了，我们应当更加谨慎自守，警醒祷告，只聆听真理之言。神的道是在这黑暗世界上各位脚下的灯，路上的光，能引导走向生命之路。主对拥有能听神言的灵耳的人说，17，圣灵像众教会所说的话，凡有耳朵就应当听。得胜的，我必将那隐藏的玛拿赐给他，并赐他一块白石，石上写着新名，除了那领受的以外，没有人能认识。
在这里得胜的是即或曾经是随从巴兰和尼格拉一党人行为的人，现在完全从那行为悔改归正，远离恶道的人。要将隐藏的玛拿赐给这样的人。隐藏的玛拿是指我们的救主耶稣基督。约翰福音六章四十九节至五十一节说，你们的祖宗在旷野吃过玛拿，还是死了。这是从天上降下来的粮，叫人吃了就不死。我是从天上降下来生命的粮，人若吃这粮，就必永远活着。我所要赐的粮，就是我的肉，是为世人之生命所赐的。将玛拿赐给在旷野的以色列百姓，是为保全他们的属肉的生命，即使吃了，结果还是死了。表明主的道即主的肉即神的道，就是属肉的，就是属灵的玛拿，吃的人必得永生。约翰福音六章五十四节，吃我肉喝我血的人就必有永生，在末日我要叫他复活。赐隐藏的玛拿包含着因信耶稣基督而得蒙救恩的寓意。表示即使是沉迷在适当主义信仰或异端思想的人，只要借着神的道醒悟自己的错谬并认罪悔改，必得永生的应许。那么主为何称这玛拿为隐藏的呢？哥林多前书二章七至八节说，我们讲的乃是从前所隐藏神奥秘的智慧，就是神在万事以前预定的，预定使我们得荣耀的。这智慧世上有权有位的人没有一个知道的。他们若知道，就不把荣耀的主钉在十字架上了。若是仇敌魔鬼撒旦知道，就不会把我们的主钉在十字架上，定义永远的在空中掌权。耶稣道成肉身来到这世上，被钉十字架受难，是神在万事以前所定的旨意，旨在赎出全人类脱离罪和死亡。但这一旨意必须隐藏到指定的时候，故称耶稣基督为玛拿，而且是隐藏的玛拿。其次说主赐给白石，那么白石是什么意思？是什么呢？哥林多前书十章四节说，也都喝了一样的灵水，所喝的是出于随着他们的灵磐石，那磐石就是基督。由此可知，磐石是耶稣基督的代称。白色代表无罪无恶的洁净状态，故白石在这里代表毫无黑暗与罪恶、毫无瑕疵与玷污的耶稣基督。我们的神审判的时候，不也是白色大宝座审判吗？我们去天国的时候，不也穿着白衣去吗？白书卷白衣。打开灵眼的人会看到天使们都穿着白衣，在天上的人也是如此。所以这里的白石就是指没有任何罪、毫无瑕疵的耶稣基督。
因此赐白石之意就是人靠着神恩胜过罪恶，以马拿及主的道为粮，并且谨守遵行，就可以获得信心的成长，终能使信心的根基建立在磐石上，不致动摇。马太福音七章二十四节，所以凡听见我这话就去行的，好比一个聪明人把房子盖在磐石上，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房子总不倒塌，因为根基立在磐石上。凡听见我这话不去行的，好比一个无知的人把房子盖在沙土上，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房子就倒塌了，而且倒塌得很大。但是主赐给的白石上写着新名。接下来的主题经文十七节后半节记录，石上写着新名，除了那领受的以外，没有人能认识。石上写着新名，那么这新名是什么呢？正如《使徒行传》四章十一至十二节所说，它是你们匠人所弃的石头，已成了房角的头块石头，除它以外别无拯救，因为在天下人间没有赐下别的名我们可以靠着得救，那新名正是耶稣基督。除他以外别无拯救，因为在天下人间没有赐下别的名我们可以靠着得救，除了耶稣基督以外别无拯救。侍奉不能得救的偶像之人，耶稣基督这一圣名，除了爱慕真理之道并谨守遵行，倾力夯实自己信仰根基的人以外，无人认清。未归信基督的世人也说认识耶稣吗？不是的，他们所谓的认识不过是把耶稣当作四大圣人之一，他们不晓得耶稣是全人类的救主，因此并不能说世人真的认识耶稣基督。认识就会相信，就会得救进入天国。如果真相信有天国和地狱的人，相信有审判的人，就不会犯罪。圣经上说，如果真的相信，就绝对不能犯罪。犯罪是因为不相信，认为死了才知道。如果真正从心里相信，怎能犯罪呢？怎么能行恶呢？无论如何都要成就圣洁，为进入灵而努力，走窄路过向生活，不是走宽路，而是走窄路。更令人痛惜的是，如今信耶稣的人当中竟也有很多不配说认识主的人，涉足教会，嘴上承认主啊我信，并非都是认识主的。为了从主领受隐藏的玛拿和白石，必须成为得胜的人。若真正认识主，知道万事以前所隐藏的奥秘，知道耶稣是我们的救主，为什么耶稣在两千年前背负十字架，被鞭打流血，遭受嘲笑侮辱蔑视，钉死在十字架，肋旁用枪扎而流出水和血。如果真的知道并相信的话，怎能做出把耶稣重钉十字架的事呢？
所以那不是真正的认识，初信徒时期不知道，所以犯罪。信心的第一阶段、第二阶段是认识的过程，通过听到并体验，这是逐渐认识神的过程。进入信心的第三阶段，那么还算是认识，明确知道耶稣为什么被钉在十字架上，并能告白相信神，所以那样的人是不会犯罪的。进入信心的第三阶段，就不犯行为上的罪，从此会进行内心的割礼，是为了打破与身体结合的罪性，为了破碎肉体的意念而过信仰生活。通过熬炼、禁食，行为上犯的罪就在进入信心的第三阶段之前已经完全断绝。但是如果依然行情欲的事，那就证明那人的信心倒退至第一阶段或者第二阶段。即使信仰的年轮长，是教会的头羊，他依然还处在信心的第一阶段、第二阶段。说是知道，却不是真正的认识。真正认识的人是得胜的人。为了从主领受隐藏的玛拿和白石，必须成为得胜的人。得胜是指脱去罪恶，稳立在真理的根基上，本着 恒定不变的信心，活出真理的形象。这样行的人才能 从主领受隐藏的玛拿和刻有主名的白石，真正认识耶稣基督是谁，满怀属天的盼望，活出虔诚的信仰。但在知识层面上积累真理的知识而不去践行的人，信心很难长进，对耶稣基督的恩典也不会有刻骨铭心的感受。因此，希望各位以渴慕的心领受主所赐的玛拿，并当成灵粮。希望主的名能完全刻在各位的心中，成为明确认识主的人。不是只在知识上认识，而是成为从心里认识的人。不是在知识上相信的属肉的信心，而要拥有从心里相信的属灵的信心。下一讲查考主赐给别加摩教会的话语里所蕴含的更深的灵意。亲爱的各位圣徒，不能遵照神的话语生活的人，随意引用神的道说，心灵固然愿意，肉体却软弱了。各位当中偶尔有人也会说，心里固然愿意，肉体却软弱。这是在找借口。那么是心里固然愿意，行为却跟不上吗？这只是一个借口而已，因为不是从心底里求愿，而只是在脑子里揣想，所以会有肉体软弱的借口。凡存心定制的事，必然呈现在行为上。罗马书十章十节说，因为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正如这句经文，要从心里的信心加上口里承认的行为。如果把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的话语删掉，只是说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然后说主啊我信，就能得救吗？
圣经上说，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就可以称义。从心里相信，就会有行为跟随，会遵照话语生活。不让做的不做，让做的做，让离弃各样的恶事就离弃，不让做的不要猜忌、嫉妒，不要恨人，那么就不做。让做的彼此相爱、传道、祷告，那么就去做。让遵守诫命就遵守。如果这样从心里相信，自然就会称义，成就圣洁，成就善，洁净。从心里相信就有行为跟随，就可以称义。这样的人口里承认就能得救。耶稣是我们的救主，为了代赎我们的罪，流尽所有血。当我们相信这一事时，主的宝血就洗净了我们所有罪。正确认识神，从心里相信，并且谨守遵行神的道，再加上口里称信，所以得救。根本没有行为，却说主啊，我信。到底信什么？哪里说那样的人能得救呢？圣经里记录要遵照话语生活，行在光明中，离弃罪，离弃恶，生活在义中。要离弃各样的恶事，这样努力行在光明中，寻回失去的神的形象，效法主。按照经上所记，如同我圣洁，你们也要圣洁；我良善，你们也要良善。遵照这话语生活的时候，那才是信之人的告白。所以要有口里承认的，所以要有口里承认的行为跟随。没有行为的信心是死的信心，带着死信是不能得救的。凡是领受圣灵的人，不能说心里固然愿意，肉体却软弱了，因为他们不是属肉之人，而是领受圣灵的属神的属灵之人，所以会照心里所愿的成就。如果大家想祷告就可以祷告，处于信心的第一二阶段的人想祷告也做不到。但是处于信心第三阶段的人就能按心里所愿去祷去做。所以当离弃的就离弃，当进的就不做，当行的就行，当守的就守，这样的话就会向着灵努力进入。雅各书二章十四节记录，我的弟兄们，若有人说自己有信心却没有行为，有什么益处呢？这信心能救他吗？没有行为的信心是不能得救的，因为没有行为，若是信，就要按照话语而行，行在光明中。所以没有行为的信心是不能得救的。从主领受玛拿以及万事以前隐藏的奥秘，得着写有耶稣基督圣名的白石，必认识那圣名的实意，而且心里相信，从而甘心乐意地遵行神的道。主对这样的人说，我认识你，并赐给他们约翰福音十章二十八节记录的应许之言，我又赐给他们永生，他们永不灭亡，谁也不能从我手里把他们夺去。奉主的名祝愿大家都能成为真正认识耶稣基督，并且只听从他的声音的可爱的羊。우리주예수그리스도의이름으로기도함나이다아멘영상을통하여당회장이환자를위한通过影像接受主任牧师为患者做的祷告。有疾病的人请把手放在疼痛之处或软弱之处接受祷告。没有疾病的人请把手放在胸前，为心愿平信接受祷告。哈利路亚，全能慈爱的父神，此刻求您亲自按手在所有接受祷告的圣徒们身上，超越时空做工在机线电视观众之上，
通过因特网和屏幕接受祷告的支教会、支圣殿，以及全世界的神儿女们之上，赐予他们从心里相信的信心，驱走他们一切否定的意念和疑惑的势力，并驱走一切试探和患难。求父用圣灵的火、原本的光焚烧并医治他们从头到脚、五脏六腑、每根骨节、全身神经、组织细胞等一切疾病。奉耶稣基督的名斥责仇敌魔鬼撒旦以及疾病病菌，软弱都退去，光啊进入吧，就复用圣灵的火将所有绝症顽症焚烧净尽，击退疟疾以及所有风土病，击退感冒、咳嗽、发烧、全身酸痛、流感等各种流行性疾病，任何流行性疾病病菌不能进入，求父保守，求父使胃癌、肺癌、乳腺癌、子宫癌、大肠癌、皮肤癌等各种癌症以及艾滋病、白血病、脑溢血、高血压、低血压、心脏病、肺病、胃病、糖尿病、妇科病、皮肤病、甲状腺疾病以及所有炎症也得到痊愈，求父使小儿麻痹、中风、关节炎、腰椎间盘突出症也得以健全，腰痛、头痛、神经痛在内的一切疼痛都消失，癫痫、自闭症、抑郁症、躁郁症、精神衰弱等一切精神疾病也都退去，我吩咐麻痹瘫痪的得以释放，瘫子要起来行走跳跃，模糊的视力要看得清楚，听不清的耳朵要听得清楚，瞎子要看见，聋子要听见，哑巴要开口说话，使各种事故后遗症得以洁净，骨折得到愈合，烧伤烫伤得以痊愈，火毒都退去，热气也退去，父啊求做工，不留下一点疤痕，毒品以及各种药物剧毒物中毒也得以洁净，已死的神经细胞复苏，死人也复生，求父给不能怀胎的赐予怀胎的祝福，得到怀胎的祝福吧，奉耶稣基督的名命令仇敌魔鬼撒旦、空中掌权的众恶魔都退去，他的众使者也退去，这世上的邪灵、污秽的灵、虚谎诡诈的灵、挑拨离间、迷惑的黑暗势力都退去，松开一切凶恶的绳，黑暗退去吧，光啊进入吧，求父神赐予您儿女们呼求祷告的能力，离弃罪恶成就圣洁的能力，使他们灵魂兴盛，凡事兴盛，成就家庭福音化，祝福您儿女们一周间从各种事故灾殃中得蒙保守，度过亨通顺利的生活，用圣灵的火源、天兵天使主火焰般的眼目看顾保守所有神儿女们的家庭工作事业，将智慧和明哲赐给学生们，赐给他们学习的热心和兴趣，保守他们的心思意念不被世界所夺走，祝福他们成为火热爱神的学生，祝福您的儿女们或吃或喝，无论做什么都为荣耀您的名而行，从而度过蒙福的人生，使他们都能见证我遇见了神，体验了神，得到了应允，得到了祝福，父神感谢您，将荣耀归给您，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祈求，阿门。涙の中おられる愛の主、それは命与える救いの主。